对，这个我看到有战友发过来，有发给我说这个，委内在说我们法治进法治社会怎么变成什么，对delinquent，delinquent 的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就单词说问一是下。那个就是没有付款，或者是付款就是过期了，就是说没显有示，renew 是吧？对，就是这个意对对，思。然后好像还有一个有犯罪的意思是吧？就就那个单是词，对，对，当时我看到了以后。你没注意那个上面，它是写的是加州，是在加但州。是我们是在纽约嘛，对吧？对，但这个不是根本问题，这个根本问题为什么那个会出现那个状况？那个是确实是存在的一张图，它是在加州查出来，查出来以后说是这个状态，但实际上是这个当初，因为我是后来这个加入到法治进法治社会这边，就当初早先的时候不知道是哪个员工他在加州有注册，对，实际上咱法治进法治社会不需要在加州注册，不需要在任何州注册。那不需要去注册，但是当时不知道哪个员工在那边注册，注册了以后后面就没管了，就没有更新，那所以就变成好像他这个是这个第一次登记完了以后，后来就没去 renew，没去更新，那人家就认为你这个没有，为什么没有更新，是不是有问题？但那只但是是在加加州，州，但对，是我们的总部是在纽约，对，这个是在实际哪上区是咱们这个法治社会不需要在具体州去注册，因为什么时候需要去注册呢？比如说我们要在加州搞一个活动去募捐。在特定的州去募捐的时候，那你需要在这个州去注册。但如果你不需要在具体州去举行这个募捐活动的时候，是不需要在那个州注册的。所以后来在加州就没有再去更新了。但这个不影响法治进法治社会现在的这个合法存在。你现在到纽约州，像现在我们这个那个 PPT 上展示出来的，在纽约州法治进法治社会现在都是正常的运营状态。对，就那没他有，大们家可以去是，查，是吧？这个委内肯定不会告诉你的，他们也查过，现在在纽约州这边查出来都是很正常的，所以大家不要去被委内帮就喜欢用这种混淆是混非的淆事视情来听，带偏，所以咱们战友不要去被带偏了。